秋风，啊，没有交代，没有交代，谁啊？乱来，乱打人，是谁？看一下这是谁？是轩，这个是汪汪、圆圆、杰瑞、杰克，哎、欸，杰克、安安，直接揍下去，杰克、安安就直接揍下去了。哎呦，这里柜子。打不开哦，是在左边的还是柜子哦？这个是什么？看、啊，发现损坏了、啊。嗯，那、啊、差不多啦，东西拿一拿，今天晚上就可以逃了。哇，对啊，嗯，先不要相信哈基，我不要靠近他，啊、很危险。为什么？不是啦，先我觉得好玩的这游戏，我也觉得这游戏很好玩啊，可是队友很恐怖哎、欸。对对，队友会乱来啊！仿佛看到了曾经的，真的、啊，真的。我没有交代啊，没看到交代。现在有几把金剪刀啊？两，我一把。不对，我有一把。好，那应该够吧？那我就不用再做了。日后。我要穿假装我是医护室人员、欸。嗯，发现杰克就揍。嗨，干嘛？我怕你突然就是抡起拳头要揍我，你知道吗？不过大团团就好。哎、欸，打架！哎哎哎哎哎哎哎，不是很会打吗？哎、欸，已经团团不是会打吗？3.5颗星了，等一下要逃狱，你还在问我？等一下很难逃，你不要再……哦哦，好哦，今天晚上就要走人了。对啊，今天晚上要走人了。快、啊、一个小时了，这关可以十分钟内就解决的、欸，哎，这关可以超快过的，全部在打架，打架打超久。走吧，哈基跟我们来。好好，跟你们来。我是要先去外面，对不对？我们等下点完名，点完名再出去。点完名再走啊，点完名再走。好啊。点名，好，那我在那边坐着、啊、睡觉。可以坐啊。干嘛不穿衣服啦？为什么有人不穿衣服、啊？你等下会被抓哦。你不穿衣服，被警察看到会被抓。啊。警察会叫你，你把你的衣服穿上，然后就开始走。你们不嫌这衣服好热？我去拿警察制服来穿。旁边是校长吗？校长。都集六个，不然怎么出来？哦，顶队长。不用那么多啊。是刻板印象是不是？为什么六个？顶队长吗？他这么多、哦。打不用啊。为什么六个？那、啊、而已啊。什么六個？两格而已啊，两格要剪而已啊。对啊。对啊。不知道要六個。我们上次不是一把就剪出去了吗？对啊，我们一个金剪刀就可以了。对啊。他说有六个，会不会是六把铜剪刀啊？哦、oh, ，嗯，好，那我们要怎么出？大啊，这是谁？啊，我啊，坐这，他坐这，好像怪阿姨哦。你是怪叔叔，怪阿姨跟怪叔叔，哪有你长那么帅？你看坐在公园的剧情导播，这个发 型多帅啊！没有，换你问他，你觉得帅不帅？他说超帅啊。加票配的，弄啥？你告诉他，有看到流氓？这两个警察怪怪的啦！我打警察哦，我打警察哦，你是不想出去了哦，不想回去开台了哦。没关系，我们开台了，我们可以玩两个小时。这够吗？两个小时玩太久了。那 DLC 买干嘛、啊？有错呀、啊？他没有买呀、啊。好像这头发会动。他会晃一下，晃一下，会搓一下，搓一下。对啊，那谁？谁啊？巧克力啊！那原来是巧克力啊！阿纪，不要不要冲动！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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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冲动！不行，这样我们晚上很难逃，现在已经三星半了，等一下就逃不了了。走了，点完名了，可以准备，点完名可以准备了，可以去躲的。好，这样是躲着。就只是不要让其他警察看到我们。你不要在那边乱哦，等一下枪又射过来。等一下这一次一枪又等一下就差不多了。我们那天就是这样子啊，轮流被
对，都会变色。就我在剪哦，其他人在旁边。那个时候太早剪了，第一次。像鼻，你解锁了鼻孔？什么东西解锁？这脸，它长得就很像鼻。这脸可以直接走出去吧？我也在想哎，一心出。等啊，可以吗？直接出到这边就好啦。啊，等下剪一层就好了。直接剪这边一层就好啦，这边就可以剪啦。啊，剪了。哎、欸，为什么？你为什么直接被狙击了？哎、欸，你怎么不剪这个？啊，狗狗！啊！快死了！回去了，为什么？我这边一个。阿静，你怎么不剪我们东西？啊、我的那个，我刚刚看到你们人。哇！我们要被捡走了，快把我身上那个剪刀拿走！快点，你剪刀拿走！打不开你们东西，加油！可以，快！那个，完了！对啊，完了！为什么？真的要玩两个小时？完蛋了，完蛋了！哎、欸，我自己也卡哎、欸，为什么？主机也卡、欸。我那个帮我的人，他直接在我旁边然后烧头，一副想说该怎么办。啊，叫我玩 DLC 了啦，好，直接出去了，好好好，直接出去了，耶、yeah, ，逃逸成功，并没有， yeah. 并没有，不要下拜好吗？开吗？是我们太早剪了吗？没有，我觉得就还没有熄灯，有可能，有可能，这太早剪了，我们应该是要等刚刚那个返回牢房结束之后，好像才可以剪，嗯哼。等一下就会再教我们，太早剪的啦，不知道啊，我两小时够嘛。我们来跟僵尸玩，好啊，咬我。那我们先干脆先买下去好了，买的吧，等一下再买嘛，先确定看要不用嘛。对啊，要不用？要不用嘛？要不用嘛？要不用？嗯。每次都要打一次名字。哇，这也太小雨了，这发型。嗯，等下进去给你看。鸡蛋，那我也看一看，搞不好我也有。哦，是这个吗？哦，这是同一个，这颜色不一样。哇，猫脸呢？猫脸。猫脸。猫脸。啊，该不是买 DLC 送的脸吧？啊，好像是、欸，有可能。那个什么，就是那些鬼的那些。对啊，嗯。还有死人，哇，这地好像很多角色可以换哦。对啊。当小玉。当小玉。假扮我是，你们是用摇杆玩还是键盘玩？键盘、嗯，有你摇杆吗？没有，我只想说，好像可以用摇杆，酷，好多新的，可惜没有蜜蜂，没关系啦。这个好丑，这个头发戴着感觉很丑。好，这个时间来抽奖。好，我去拿东西。要像爆。嗯，好。好了，我打完名字了。好，我还在看头发，等一下。墓穴拼凑怪物墓穴事件，都是什么东西啊？可能就是僵尸之类。来来来，我创。下次 CWT 都快到了，现在才在吃上一次 CWT。太久了吧？会坏掉吗？会啊。恐怖。三四个月的。而且我还很厉害的那个夹链带，我可以把它扯破。你夹链带把它扯破，太猛了吧。它不就从中间这样子搬开就是好的吗？對啊、我一搬开它就是很像。依依不舍就贴了另外一边就唰破掉，
整个破掉。对，没有夹链的功能。我跑过去。好，我都邀请了。好。You。哇，因为另外一个角。哇。哇。待机图。警察都是那个僵尸哎、欸。那这场我要扮演小雨。到底为什么？因为我很像小雨啊。但是我忘记取名字了，看。哇。啊，没办法假扮啦、啊。长得像小雨的。有木桩哎、欸。好多东西、哦。新的东西耶、欸，我要。他说有新的制作的哦，图书馆你的。哦，找到图书馆。有哎、欸。有喂，制作东西里面有新的东西。在几楼？二楼，二楼，二楼左上。他去哪里点名？我好像来不及了。哇，点名在中间。哇，宝、哦、被揍了。觉得我像不像小雨啊？哎、欸，真的好像哦。先去回房间啦，先回房间啦。不要啊，啊我被打扰了。重要。谁啊？你在这里？法师在我房间，你走错了吧？我要饱读诗书，我是聪明的蜜蜂，我是小雨。哈哈哈哈哈哈！哦，我就笑土豆了，开场笑土豆。看，我不用回房间，也可以继续读，棒！哈哈哈哈！小雨，可以长什么样？像僵尸哎，就很像警察。你什么颜色？我要吃早餐了。绿色。对，要吃早餐，好，要吃早餐啊！来不及吃早餐，啊，早餐，算了，来不及吃，我就继续读书好了。看，哦，不会，不会有那个、啊、警报啊。工作时间，刚是因为是、哦、我们是穿白色衣服哦。对啊，哇，外面哎、欸，外面哎、欸，对啊，在外面、欸，这一楼。二楼，对，二楼，二楼，底楼，嗯，哪里啊？这哦，这是底下，看到了，完全没有你。哎、欸，你要先从一楼走到对面。我要洗澡，因为我小雨，我爱干净。又走到对面，不能洗耶、欸！哎、欸，给我洗呀、啊！哎、欸，他不能洗，可以吧？哦、可以。啊。指标我一直看不到，到底是哪里耶？到底是一定不是小雨？对啊，找不到去哪里工作。你可以先上二楼啊，从二楼走。上二楼啦，右边啊，右边走开一堆僵尸啊，右上啊，这里呀、啊，哎、欸，你人类，我没看到你啊，我在土豆房。你要绕一圈上去，不是这里，绕一圈上去，绕一圈上去。你点一下你那个地图那个点，把它点开。嗯。然后往你现在是什么颜色啊？哦，你知道这里啦，假小雨这里啦，有没有问像小雨啊？那个哪有像？干，我哪里不像？哪有像？你这样就比较像吗？对啊、你 cos 鱼干啊，你头发也没染成金色。哈哈哈哈哈！短头发。你看，我比较像啊，谁是小雨？不像。好像啊嗯像欸这阿飘是干嘛的感谢礼物阿飘没有看到阿飘欸这里很多那鬼魂的样子啊我是小雨、嗯、不是、欸、小雨假小雨来这边读假小雨啊哪里右边左边左边左边二楼二楼这边有楼梯下去哦。嗯，真假小雨，真假小雨，明明就是一个是鱼干，一个是小雨。假鱼不是低成本鱼干。啊，假鱼干，假小雨，假小雨。母汤哦，好难听哦。这样子不好哦。你不烫哦。不行。没怎么。
洗澡在上面啦、啊。锻炼存钉。锻炼在底下，先去锻炼。锻炼在下面。谁先哭？欸、你那边打人哦？啊？谁打人？阿纪啊，不是吧？我看错了。没有啊，阿纪又在打人。我没有，哪有这么乖？那我看来又打人了。我按那么大力。听那个激烈的按键声。我超乖，我在锻炼身体。看起来就在走位。小雨走开！好，我走。他叫我、啊。淋浴时间，等一下啦，等我体力用完。哦，那我按键门。哦。你现在还注意到他吗？差点走过去。你知道什么东西？我胶带跟钉子，先放好。去洗澡，70应该就够了吧？70，看一下哦，哦，70就够了。这是什么东西啊？嗯，钩爪。啊，这边怎么逃啊？它有一个什么墓碑事件跟什么拼凑怪物，这两个是新的，然后。啊，嗯，啊，我看到还有一个逃脱者小雕像。对对对，我有看到那个。为什么突然打起来了？啊，我、不知道，谁不知道谁直接打起来。好有活力。我很乖，我超乖的。是不是你、啊？我很乖，我很乖。听你这样讲。我还在找衣柜前，还没找到衣柜，我不会下手。还没找到衣柜。这里有个衣柜。哦，拼凑怪物是多了。